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场饭店的牌照是烧钱人抢。台中市的人口突破到285万，依照着饭店的法规，会当阁开放3张的饭店的牌照。结果有115个人参加抽考啊，着考率只有2.6%。饭店的业者讲，嘛无怪会遮尔啊抢市，因为只要一抽到，转手一个卖，这个行情一张是350万至400万。这个是你平常没在带的？对。等一下会给你一张当票。民众到饭店抵押借钱，业者斟酌检查，进行鉴定估价。当场点钱提当票，民众若是超过时间无甲抵押物件赎回，饭店业者转手袂掉，得当探查价，等于伫咧错，无不能成立。客人拿机车来，他现在价值5万，我们就大概借他3万块。他如果不来，我们就大概4万多把它卖掉。就是因为有这个利润，所以饭店的牌照是真抢市，而且敢若甲牌照卖予别人，计上嘛真惊人。在市场如果依照我知道的话是400多万了，跟股票一样啊，起起落落啊。一张饭店的牌照会当卖400万，所以每一摆释出牌照得上真侪人来抽签。第点摆释出牌照已经是6年前，今年因为台中市人口超过285万，根据饭店的规定，每增加2万人得当加开一间饭店。今年新增加3张，拢总110个人符合申请资格，抽签率无够3%。涉及台中市满1年以上的市民，如有意愿参加抽签，需提供当铺筹设申请书等相关文件。因为饭店的牌照申请门槛无悬，若是有1楼店面得当参加抽签，这一度乃当收利息，佮当转卖人等物件。加上牌照本身有超400万价值，不过业者讲开饭店有伊的风险，市面上有真侪假冒物件，拢需要专业技术、买捌会，才有法度看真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